台南有3大菜市场，其中最出名的就是台南的东菜市场，在地人狂推百年，市场内的人气润饼、点心，随时过来都得大排长龙的铜板美食，就是阿珍春卷，一定要趁热吃，外酥内嫩，好吃到根本停不下口。位于文教区且临近百货商圈，交通便利，货品样式全，购物人潮多，市场内名摊众多，常吸引电视及平面媒体前来采访，更带动购物人潮，深具在地特色，市场知名度高。